曾经沧海难为水，除却巫山不是云。只似花丛懒回顾，半缘修道，半缘君。为何写的还是李斯？我喜欢这诗。我也喜欢。不过，三郎还有别的喜欢的诗吗？这首写熟了，也可以写写别的呀。就写这首吧。我若是喜欢什么，心里就容不下别的，永远都会记得，一千遍，一万遍，多少年都不会变。这首诗便是如此。是吗？嗯。